大家好，我是老朱，这成天歇，这说起是养病了，那浑身都不舒服。今儿个我稍微干点活，打我前过头。哟，看看能不能我这吃药吧，那吃俩怎么留过来？哎，等等，要不再留一下？小河沟里翻船呢，哎，小河沟里翻船呢，耶。说狗也可闲了呢。你值的太低了。看看小河沟的帆船。哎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吧，下期见。翻了啊。哎。